后发区它的发际线比较偏窄，我把头发梳起来看一下。那一定要去了解它的发际线啊。后部发际线呢是比较偏窄的，而且发际线比较偏低，而两侧的转角的位置呢，那这个位置它会比较空，所以发际线窄的情况下，就一定会导致这个面的皮肤曝光比较偏多。所以我们在修剪这种头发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如何去达到让这个地方的头发有一定的推动力，而又要保证不要让这个地方的皮肤曝光过于太多。这个是我们对技术的一个运用啊，对技术的一个运用。所以今天你千万不要剪着跟随发际线的这个形状来剪，所以一定要保留侧部转角的推动力啊，各位能否理解？好，我们从后部的第一区开始，为了大家看得更清楚啊，那我把它的这个分区呢，每一区呢把它分清楚。那这样子在看直播的时候，你的思路会比较清晰一些。好，这样子大家就能够更好的看到这个头发的分区和分线。好，那我们开始。那么在后发区呢，我要得到的一个效果是拿走这个头发的重量，同样呢又保留一定的重量，所以在这个地方我会采用轻堆积的方式来做修剪。角度拉到分缝线的高度，梳起来。那么首先呢，我们在预留这个头发的长度的时候，第一片引导线宁愿长也不要放短，这是我们在剪所有的头发的时候，第一片引导线是宁长勿短。你可以在这个发片上花2分钟、3分钟去打磨，去确定这个头发本身所要得到的一个长度的设定，也不要一次性直接干短。长呢，我可以再来一遍，但是短呢，你就没得剪了。所以我们首先呢，把它的长度放长一点点。因为这个头发还要涉及到是一个什么呢？要做一个烫发的处理，所以我们在施发剪结构的时候，要懂得计算这个头发的落点和落差。好，我现在的这个长度是比我预设的长度放长了1公分。我要先剪完以后放下来看它的落点是怎么样的，有没有达到我自己想要的一个效果。过于太长，那我可以再来一遍。大家可以看一下。这样子剪完以后，似乎这个长度有一些的偏长，因为你看最上面的这个头发的落点有点过于太低。那这个时候我要懂得去观察，第一片引导线剪完太长了，那我可以再来一遍。所以第一片引导线我们可以花5分钟、10分钟去修剪啊，因为只要你把第一片建立好了，后面的头发都是跟随这个发片来做修剪，速度就会比较快。那我们再来一遍，好，梳起来。角度拉到分缝线的高度，来分缝线的高度，稍微略微往内扣一点，因为今天我要得到的是一个轻堆积的效果。同样呢，收紧它后部的这个头尾，所以今天的长度我们是控制在3公分的这样的一个长度。好 ，OK， 这样子剪完以后再看一下。好，那这个长度呢，我就觉得比较合理，就达到了我自己所想要的一个效果。那么接下来从第2片开始，我的划分线要略微画斜。那么手位呢，要跟随你的头型来发生变化。在后部枕骨区，我要得到的效果，第一是既要拿走这个头发本身的一个重量，同样呢，我还要干嘛呢？还要来收紧它的头尾。因为像这样的发量，如果你只是选择用一个单一的层次来做，很容易产生很大的一个量感的堆积，所以我们能通过层次和结构的方式，把这个头发剪得既有内部的空间感，又能够达到一个更好的量感的平衡，就不要通过打薄的方式去做。手位与划分线保持平行，手位呢逐渐的随头型去降低，因为它后部这个地方会有一些的倒生长，我们剪完以后到最后再来做修改。好，继续手位划分线略微画斜，手位跟随你的划分线来发生变化，跟随头型一片靠一片的方式来做修剪。好，继续看一下，手位与划分线保持平行，一片靠一片的方式。那我们在修剪的时候，你的分区分线是非常重要的。在修剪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分区分线的一个分配。你的区域分得好，那你在修剪的过程当中，你的速度就会比较偏快。好，继续相同的方法梳起来。好，角度拉到分缝线的高度，手位与划分线保持平行。
拿走这个地方本身的一个重量，同样呢要达到一个收窄头尾这样的一个效果。我们在修剪头发的时候，第一个要保持头发相同的湿度，第二个要保持修剪头发、提拉发片相同的一个力度，第三个要保持我们相同的肢体语言，也就是你提拉发片的张力啊，你的站位、你的手位，这些都决定了你一款发型修剪出来它的一个细腻度。高端的发型师呢，更多的讲究的是在一些发型的修剪当中，它的一些细节的呈现。好，我们继续。大家在观看直播的时候，记得点赞啊！我们把赞干到3万的时候，送一把 YS 的梳子出去啊！大家可以动动发财的小手，给我们健健老师点一波关注，还有免费的红心啊！我们健健老师呢，主页有一个粉丝群，里面是免费分享3款短发剪裁视频，都是高清完美版的，好吧？完美版的是完全版的，完全版的是吧？好，继续啊，顺着这里来，跟随你的头型去做移动。发片呢，首先从下往上梳理，把发片带到分缝线的高度，手位与你的分线保持平行。在这个地方，我们得到的是一个轻堆积的效果。既要拿走这个地方多余的重量，同样呢，我要来收紧它的头尾，达到一个更好的往内收紧的一个效果。啊，继续。我们的分线呢是略微带了一点点斜向前的分线。剪到我们侧部转角的位置的时候，让我们的头型呢往另外一侧微微倾斜。你看我在持续的喷水，那目的呢是干什么呢？就是要保持这个头发的湿度，它是一致的。来，顺着这里来，跟着你的头型来走，角度永远是要拉到分缝线的高度，看到你的引导线。慢一点点没有关系啊，发片不要往后靠。首先，我刚刚在讲过，因为它的后部发际线有一点点的倒生长，对不对？有一点点的倒生长，但是呢，我在修剪的过程当中，既要拿走这个地方的重量，还有保留这个外线足够的长度来遮盖它的皮肤，这个是我到最后要达到的一个效果。所以你们在沙龙工作当中要懂得如何的去运用这些技术。好，到侧面的时候，头位往另外一侧微微倾斜，顺着这个地方来，跟随头型来做移动。角度拉到分缝线的高度，啊，这样子剪出来它的细腻度啊就会非常的舒服。好，继续再来，那越到侧部转角的位置的时候啊，一定要懂得去控制你的站位。那今天这个头发呢，我不需要它的后发区侧部转角的位置放长，所以我们在这里修剪的时候是跟随头型再做移动。好，继续。一片靠一片的方式，顺着你的头型来，顺着你的头型走，这样子就能够得到一个自然的往前的一个收紧感。好，最后一片，相同的方法，拉到刚刚的这个发束，以它来做引导。好，大家请注意，我这样子剪完以后，因为头型的原因和分区分线的问题，在这个位置它一定会有一个角，我们拉起来，不信可以来看一下。当你这样子剪完以后，前面这个地方它一定是一个斜面，会有一个角，那所以我们要刻意的把耳后这个位置梳起来，把它的这个角给它磨圆，因为在耳后的位置，我希望达到一个更好的收紧感。因为客人呢都有挂耳朵的习惯。而且呢，我们亚洲人的头型它会比较偏宽，在我们后发区，所以这个位置能够达到一个更好的收窄头尾的效果。那我们看怎么样去通过技术来做。然后我们剪完以后来看一下后部这个地方第一区的一个细腻度，我们来看一下。第一，它达到了一个外线非常柔和的效果。第二个，我同样得到了一个外线比较柔和的部分，但是这个发际线的原因，所以它的发尾外线不是很干净。那最后我们稍微把这个地方的外线切一下就可以了。但是这个层次的细腻度已经得到了啊，各位觉得 OK 吗 ？OK 的打 OK 啊。
觉得 OK 的，给我们健健老师互动一下打个 OK。对，这个是我们对于层次、对于结构的一种控制能力一种控制能力，不是说你通过一个法片，那可能有的人会讲，老师你为什么要分这么多的法片去做？那所以这个我们就讲到高端的设计师和低维度的设计师，你是上层的设计师呢，还是下层的设计师？那不同级别的设计师对于技术的标准是不一样的所以我们法片分得越细，我们剪出来的细腻度才会越高，所以跟你手上的客户群体肯定也是有直接的关系的你如果是剪38、28的客户那可能你的维度又不一样。那如果你是剪100块钱以上的，那我觉得我今天剪的这个头发对你应该是有很大的一个启发。好，那么接下来我们要修剪的就是另外一侧，认真看我觉得大家一定要认真看。在修剪的时候，我刚刚讲了3个比较重要的部分。第一个要保持头发相同的湿度，第二个保持相同的力度，第三个保持相同的肢体语言。那这个是我们在修剪一款头发的细节的部分。你看后部发际线这个地方比较空，而且会有一个轻微的倒生长。那这个是我们要懂得如何通过层次的方式把这个后部去给它做得更好。继续画斜。那我们剪这一侧的时候，通常会出现什么样的问题各位直播间的家人，我们在剪这一侧的时候，通常是不是右边会比左边要长一点点？有没有？有的打个有字来。我们剪右边的时候，通常会比我们剪右边通常会比左边怎么样？是不是会泛长？有的打有为什么呢？你们知道为什么吗？来，我来告诉你们原因，好不好？看着剪右侧由于站位的问题和手位的问题，打开一下。由于站位的问题和手位的问题，习惯性的我们在梳理发片的时候，梳子会往后带，所以这个是你梳理发片的问题下梳子的问题。那第二个问题是什么？你的站位的问题。通常我们在修剪的时候，人习惯性的站到发辫的后方，当你往后靠的时候，这个右边自然就会泛长。有同学说不顺手。对，不顺手，站位的问题嘛。那我现在来跟你分解，你只要按照我的方式去做，这个发片一定不会剪出问题看好第一个，你在站位的时候，人一定要站到这个发片的内侧来，这边是属于内侧，不要站到后侧去了，站到内侧来，从这个位置去梳理发片，然后在梳理的时候，从发根梳起来，原位定到这个位置。这是第一个动作，人站到内侧。第二个问题就是你在修剪的时候，不要从下往上修剪，而是先剪上面的头发，一样先拉到分缝线的高度，来，慢一点点，先剪上面的头发，剪完以后，然后来再分出你的引导线，再修剪下面的头发，手位永远保持与花分线平行的状态。那这样子你的手位就能够更好的去做一个控制所以我刚刚讲到的2个细节，大家一定要去控制好。剪右侧的原因更多的是因为站位的问题和梳理发片的问题。好，继续相同的方式，手位与分线保持平行，先修剪上面的头发。我们在梳理发片的时候，能一步到位就不要做第2次。很多人在梳理发片的时候是这样的，对吧？就看着很不舒服。那我们能一步到位的梳起来，就一步到位，就不要重复。那也就是剪头发的时候，手位干干净净的，对吧？那我们的手位呢是与分线保持平行是有一点点斜度的。那目的呢是要保留这个地方足够的一个什么呢？推动力。发片尽量稍微细腻一点点，好吗？能细腻就尽量稍微细腻一点。对，因为我觉得这个是属于基础的部分。剪短发，我觉得大家一定要有一个什么呢？好的功底。功底是什么？这个角度是不是要这样转一下？这样子好。功底是什么？功底就是对于头发的一个控制能力，对于发片的一种掌控能力。功底不够的时候呢，就很容易导致你剪出来这个头发的形体不够稳两边的细腻度不一样。好，继续跟随头型移动，顺着这里来，保持头发相同的一个湿度。好，继续顺着这个地方走。第一片角度一定是要拉到分缝线的角度。
先剪上面的头发，然后呢再逐渐的往下来做延伸，手位保持与分线平行，往内扣，不要往后带，往后带外线就会比较偏长，所以你的手位永远是在跟着哪里走呢？跟着你的划分线来走啊，这个是我们的细节的部分。所以我说了，你是一个粗犷的发型师还是一个细腻的发型师，也决定了你的客户群体啊。如果说你是3下5除2几刀给他干完，那你做的客户群体啊，可能对于发型的这种细腻度的要求可能没那么高。相同的方式啊，人站到发片的内侧，角度拉到分缝线的角度，越到侧部转角的时候，头位往另外一侧微微倾斜。那你的手位它是一个往内扣的效果，因为我们在这里剪完以后，它不是一个全去除的效果，它是带有一点什么呢？轻堆积的效果。好，最后一片梳起来。好，这样剪完了以后呢，我们需要横向的角度把它抬高，因为你的手位的原因往后靠，所以会导致这个地方的重量会比较偏重，所以梳起来，角度抬高，往侧部去靠，然后把上面的这个重量和这个角给它去掉，然后随头圆的来做移动。那这样子呢，就能够把这个地方的重量去给它拿走。好，我们来看一下剪完以后这个地方的细腻度怎么样 ？OK 不 OK？ 来，小姐不要动啊！来，剪完以后这个头发的细腻感，大家看一下怎么样？这普通话今天都有点宽瓢了啊！有点叫彩谱，舌头打卷啊！对，来，大家觉得怎么样啊？大家觉得这个细腻度怎么样？对。那这样子，你看整个头发的后部的细腻度啊就已经完成了，但是这个外部的形状我们还没有建立出来，因为它发际线的原因，所以这个里面有一些倒生长的，你可以去把这些倒生长稍微的去剪一下。那你老师说太好看了，短发王子。你看有一些倒生长的，稍微剪一下。注意啊，这种发际线比较偏高的，这种有倒生长，稍微剪一下就可以了，不要剪太多。剪太多你会导致这个面它会比较空。所以稍微把这种敲的比较重的地方稍微去修一下。季杰老师，你这样剪完以后，你就用牙线打了吗？没有，这样剪出来怎么这么自然，这么柔？那这个就是对技术、对层次的一个理解了啊。这个羽毛状的这个顺尾的效果啊，非常的漂亮。对，好，那但是在这个时候还没有完全达到我要的一个效果，因为在湿发的时候，我需要把它的这个外线的形状稍微的来建立一下。好，那这个时候我们将头发一分为2，做 C 型梳理。哎，看好啊，把头发喷湿，做 C 型梳理，把这个头发的外线建立出来，将头发中心线分开，头发一分为2，然后带一点点 C 型梳理，以外线最长的长度来做连接，切一个微微往上扬15度的一个外轮廓线。就是我们这个外线要重新把它再设计一个形态。对，这个时候肯定是要切的啊。因为它的发际线不规则，你这样剪完以后，它外线是不整齐的。我们希望在后部枕骨区呢，第一，它是在这种比较硬线当中能够达到一个比较柔和的状态。我不希望它太碎太柔。那健健老师，我这样就是我可不可以直接一开始就直接剪一条线再剪层次？不一样，不一样。先剪外轮廓线，剪完以后，你的外线它会很齐。你比如说你切完以后，你到最后拉的时候，这个外线的角度你是拉不到的。哦。所以剪完外线它会很齐。好，我们剪这边也是一样的，看好了啊。来，梳子放到这个角的位置，带一点点 C 型梳理，来把这个外线的长度给它梳理出来。看到另外一边的长度，来切一个往上扬的15度的一个外轮廓线。为什么在这个地方切的是一个往上扬的外轮廓线呢？有没有人知道？对，为什么呀？我也很好奇。你看，为什么我不是切水平？对，你为什么不是30度？为什么是15度？对，这个就很重要了。你看啊，因为现在你的客人的头位是往前倾斜了，差不多15度。啊，那你往前倾斜的时候，我切一个微微往上扬的角度呢，当他的头位抬起来的时候，你看，这个头发它的收紧感才会往上。因为剪短发在我们的后部枕骨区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后部枕骨区的收紧感，如果说没有去把它做好，那这个头发它看起来它这个腰身就不够好。
哦，对不对？一款短发，我觉得就跟女人的身材一样，这是属于腰的部分，哦，对不对？等一下你要剪哪个部分呢？后面要剪胸的部分，哦对吧？要鼓起来，对吧？要顶起来，是不是，小姐姐？这句话等到我10几年前我也这么讲。对，你看啊，这种细腻度啊，刚刚有没有从头看到老师在剪这个后部枕骨区的啊？有没有认真的看？这个比例的非常恰当啊，对，很适合每个人的口味。是的。那我们这样子呢，就得到了一个比较舒服的一个外轮弧线啊。注意一下机位。这位同学，红哥说与转角的头发进行连接。你这样剪完以后，这边会有一个外线最长的长度，然后切一个微微往上扬15度的角度，那这样子剪出来它的细腻度就非常好。好，那我们再重复一下，回顾一下在这个区域我们所用到的技术啊，因为在直播间有一些新进来的同学没有看到啊，我们得照顾一下他们。好，在后部枕骨区呢，我们保留的长度是在3公分左右。不要太长，太长后部枕骨区没办法收得很紧，保留3公分。然后呢，角度拉到分缝线的角度，手位往内扣个15度，剪完后它是一个去除的效果。那同样呢，能够达到一个轻堆积的效果，因为剪完这个地方是最长的。那下部呢会有更好的往内的去做收紧，然后做斜向前的划分线，手位与划分线保持平行，跟随头型来做移动，这样子能够达到一个更好的往前推的一个收紧感。因为它的侧部这个位置比较空，所以我要保留侧部转角这个位置一定的长度来遮盖它的皮肤。那所以这个时候我们用竖向还是横向的发片就非常重要了，因为这个地方我需要达到一个更好的推力，所以我们选择斜向前的划分线，跟随头型移动。那这样剪完它的推动力会比较偏强。那两边的方式都是一样，剪右侧的时候一定要站到发片的内侧，这样子才能保留两边的发量是一致的，是均匀的，是对称的。啊，各位能明白吗？那我们这样子切完外线以后呢，你的底线这个地方它会有一个角，所以在这个时候我们稍微的去把它磨一下就好了啊。哇，这个细节很重要啊。对，因为你切完外线以后，这个镜头我们对放大一下这个特写啊。为什么你剪完？你看，很多时候我觉得很多发型师的这个后部底线，因为我在上线下课程的时候我也发现这个问题，他们会把后部这个底线就是太齐太厚，对，剪完以后这有个角，他们不去把它收掉，对吧？对，因为你切完外线了，所以你在这个时候要把这个外线的这个角稍微的点一下就好了。健健老师，你幸好把这个角收掉，不然我要把你拉到小房间，我说一下这个事情。开玩笑，每一步它都是有章法有流程的，好吧？特别棒。今天我做这个都抓不住你的小揪揪啊，小辫子啊。把这个地方的底线切完，然后再做了一个点剪，你看一下，它既有外线干净利落的形状，同样它的底线又会比较柔和，要不然呢，这个外线它看起来就会比较呆。是的。所以这是一个小小的细节的部分。OK， 那这样子我们的第一区的修剪就已经完成，接下来我们将修剪第二区。因为我讲了这个头发，我在后部区因为发量的问题，因为发量太多了。如果我剪一个单一的层次、单一的结构，会导致这个头发呢，它的量感过于太大。那我后面要去做烫发的时候，就很难去操作，内部的空间感它就没有了。所以我在后发区采用了3个不连接的层次。好，那么接下来看一下我的第二区。第二区呢，我们也就是在后部区域这3个区域的宽度尽量是保持一致，那每一区的厚度呢才会比较均匀。特别是到了第二区的时候，你不要把最上面这个顶区留得过于太少了，那这样子呢，顶区就没有重量了，因为每一层都是去除加去除来叠加堆积它的重量。这个是针对于在现场工作当中你遇到发量比较多、比较厚的可以更好的运用到这个技术。如果在这个区域，这后部3个区域，我全部选择用去除的方式，高角度去除的方式去做修剪，和我选择用轻堆积，它有什么样的区别？当我这样子平行拉出来的时候，头是圆的，那我剪成这样的一个切口的时候，它的这个重量堆积它是非常弱的，只有一点点重量。我之所以选择这种方式，是因为如果我跟随头型高角度的去提拉，剪一个均等去除随头圆的这样的一个层次，那整个头发它虽然也有饱满度，但是因为后部你剪了3个去除的层次，那内部空间的层次过于太多，这个头发吹完以后它的还原度就会非常弱，因为内部层次切口面太多了，它会很乱，它是乱糟糟的。
刚刚有个人讲的是没有质感啊，其实这个词说的也是比较 OK 的，它不够有质感。对，所以我们会选择用这样的方式来做，各位能理解吗？好，接下来我们要继续来修剪我们的第2层的头发。第2层的头发呢，和我们的第1层的头发修剪的方式是一样的，但是呢，我们在修剪的时候要比我们的第1层放长1公分，因为我们后部是要做叠加的一个层次。好，看好，拉起来，拉到分缝线的高度，把下面的引导线带一点出来，刚好看到下面的头发掉下来就可以了。好，第1片引导线宁愿放长也不要剪短，所以先把它放长一点，剪完以后放下来看它的落点在哪个地方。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看到后部枕骨区的一个什么呢？饱满度的效果啊，就会有一点饱满度的效果。我讲过，我们在修剪每一个区域的第1片引导线是宁愿放长也不要一次性剪短，一次性剪短了这个你就没办法控制，长一点我可以再来一遍。所以每一区的第1片引导线，我宁愿花5分钟去把它建立好啊。你把第1片引导线建立好了，后面就跟着头型来走啊，顺着头型走就会非常非常的快。好，我们再来检查一下第1片，梳起来，拉到分缝线的高度。我们现在剪的是跟下区是一个不连接的层次，是吧？对，不连接，不考虑下区的这个层次。唯一的考虑就是以它来作为一个参考。来，我们拉起来看一下。它是有一个1公分的不连接啊，看得见吗？哦，看到了，看到了。它有一个1公分的不连接。那这样子呢，去除加去除啊，轻堆积的方式，一层一层的叠出来，后部的饱满度它会显得更加饱满，因为内部它有支撑感，同样又达到了去除这个头发的一个重量。那么从第2片开始，你的划分线开始画斜，每一个发片分得清清楚楚，干干净净。这是我们修剪头发最基本的一个流程。好，相同的方式，看到你的引导线，因为我们这个头发是要去做烫发的处理，所以从第2片开始，我会选择用锯齿状的切口，继续斜向前的分线。你看，我这样子剪完以后，整个头发就是很漂亮啊，就会很漂亮。我跟你们讲，你们直播间的家人只要把老师的这款头发学会，我觉得你们在沙龙工作当中就能够产生很大的一个价值。只要你懂得去用这个头发的技术，一片靠一片的方式，来继续。那越到侧部转角位置的时候呢，我的划分线分成垂直的划分线，看到你的引导线，注意你的切口面的一个控制啊。再来，跟随头型，不需要往后靠，大家请注意啊，不需要往后靠，顺着头型走就可以了。跟随你的头型，随头缘来做修剪。再来，拉到分缝线的高度。OK， 那我这样子剪完以后，相同的方式在侧部转角的地方，往侧部转角的位置来靠，把前面的这个角去给它磨掉。这个动作是一定要有的，因为我不想让它后部转角位置的量过于太大，所以你这样子剪完，它的外线就自然的能够很好的顺着头型走过来。我们来看一下，啊，它能够很好的顺着头型往上走啊。那我觉得这个外线这里会有一点点偏长，梳子放下来，外线轻轻的点一下，和后部的外线做成更好的过渡和连接。那这样子，我们这一区的效果就达到了，啊，就达到了。各位还有问题吗？好，画斜。那我们剪对侧的时候呢，我们的速度就可以略微放快一点，用点剪的方式去做修剪，看到你下面的头发来作为一个参考。那这个时候你下面的头发，我们在修剪的时候一定要拉起来。为什么要拉起来？
是因为你要以下面的头发来作为参考，在这个地方是泛长1公分，看到它刚好掉下来就可以了。如果你不以下面的头发来作为参考，那你这样子去剪的时候，这个地方的长度没有一个参考线，所以你没办法去更好的去控制它。各位能理解吗？所以下去的头发只是我们在修剪的时候作为一个什么呢？参考。你看拉起来，看到它刚好掉下来，就可以直接修剪了。好，继续跟随头型来做移动。我觉得当下的发型师呢，更多的就是有一天你们迟早都会来学我们的这个课程啊，因为我觉得我的课程呢，它的优势在哪里呢？第一个，我不是纯粹的教你一个技术，也不是纯粹的教你一款发型，因为我跟你们一样，我是干现场出身的，所以我知道你们在店里面你的客人的状态，还有你工作的状态是什么。所以我能做的事情是更好的教会你如何去用技术，如何把这些技术组合在同一款发型当中，如何剪出适合客人的发型，能够彰显客人气质的发型，同样去打造不同风格的一些短发，我觉得这个是我比较擅长的。那另外一个当下呢，对于短发来讲，剪烫我觉得又是当下短发的一个趋势。那你说你花1个小时、2个小时去剪一款短发，结果剪完以后呢，收个68，对吧？那对于商业来讲，那可能这个技术的这个价值就不够大。那对于我们干现场的人来讲，你更多的还是要干嘛？还是要干业绩嘛，对不对？那对于短发的这种剪烫，你有没有这样的一种概念？那么前几年可能我们更多的是以结构裁剪为主，那这2年呢，我们可能更多的是要以短发的剪和烫融合在一起啊。来看我们这样剪完以后，它就能够自然的和你的后发区形成过渡和连接。那如果这个外线有一点点偏长，轻轻的把这一点点角去掉那这样子呢，既达到了重量的去除，同样呢也得到了一个轻堆积的一个效果。这个时候我们从镜头当中应该能够发现，这个地方已经有什么了？是不是已经有重量线了？下面的腰身我已经建立出来了，外线的形状我也建立出来了，对不对？上面的重量线我也建立出来了。而且老师剪的头发我前2天我们的这个短发的剪烫才刚刚结束这个现场是可以见证的。老师剪完短发以后，吹干是不需要修饰的。我在施放的时候把这个结构控制好，然后我烫完以后就吹干就好了吹干就可以成型。所以你还要考虑一个问题是什么？你要考虑的是这个客人剪完这款短发以后，它的还原度在哪里？你不能说我在这个你的理发店里面，对吧？然后就是通过你的吹风造型，它很漂亮，客人自己洗完以后像个粑粑一样的。越高端的顾客群体，对于发型的这种短发对于短发来讲，它要求的这种还原度和这种质感要求是比较高的。你们可以去我觉得做现场的人应该是有发言权。我刚刚讲的这个东西大家应该是能理解的。越高端的顾客，他越喜欢越简单越简单的东西，越有质感的东西，是还是不是？不管是长发也好，短发也好，都是一样的。越高端的顾客越喜欢有质感的东西。那一款发型，你把它打得稀薄稀碎的，你造完型，我知道这个线条肯定会很好看，但是客人洗完以后呢，对不对？所以这是我们要考虑的一个问题。高老师，你觉得呢？说的非常对，是，就是以后的这个关键词就是叫什么？质感。OK， 接下来我们继续我们的第3区。第3区我们在修剪的时候，我们和第2区形成不连接。首先一样的平行地面拉出来，看到你第2区的引导线，一定要拿一点引导线出来。首先平行地面拉出来，看到你的引导线往外拉，刚好看到它掉出来就可以了。来切一个垂直地面的切口，再来一遍，梳起来，看到下面的引导线往外拉，刚好看到它掉出来就可以了。切一个平行地面的切口面，然后角度随头型稍微抬高一点点，我需要把上面这个角磨圆一点。为什么要把这个角磨圆一点呢？因为你不磨圆掉，这个地方的角放下来，在这个位置它就会有一个硬线。因为要考虑到烫发，所以这个地方你要做的稍微柔和一点点。各位能理解吗？各位能理解吗？好，我们再检查一次。第一个发片是非常重要的。我剪头发的习惯就是每一个区域的第一片引导线，我一定要多剪个几遍，这样子我才能保证我每一区的这个形状和长度它才是一致的。好，
好，第一遍完成以后，接下来我们以刚刚修剪的这一个发片上窄下宽，用宽尺的梳子来梳理，减少这个头发的张力。我们的手位呢是带有一点点弧形的这种手位，看一下。所以这个切口剪完以后，它不是一个大的弧形，而是在方形切口面上面稍微把上面这个角磨圆一点就可以了。各位能理解吧？好 ，OK， 继续。老师的剪刀是属于7寸的剪刀啊，7寸的剪刀，我习惯性用大刀，这种小的剪刀我已经不会剪了。好，拉起来，看到第2区的长度刚好掉下来就可以了。把上面这个角稍微磨掉一点，那这样子后发区放下来，它才不会有一个硬线。好，继续相同的方式。为什么我是平行地面拉出来呢？因为头它是圆的，那我这样剪完以后，它也是属于一个轻堆积的效果，是还是不是？所以整个头发我是通过整个层次的叠加的方式啊，来达到我们自己想要的一个效果。因为后发区有3个不连接的这样的一个层次，每一层啊都有拿走它的重量，但是每一层呢我都有放长，这样子就是去除加去除再加去除，但是每一层都放长，然后来叠加堆积它的重量，这个是不是很屌？各位，这个对技术的运用是不是很屌？屌！啊，直播间的家人哈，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的直播间，可能很多人不是很了解。这里是上海明思学院啊，我是这个明思学院的短发这个板块的教育总监啊，健健老师。你看一下，我们这一侧剪完以后，它的重量就已经出来了，而外线的这个形状微微往上扬的感觉，它也出来了。你看，是不是很舒服？各位，我一个面剪完了啊，一个面剪完了。你看这样的头发，我说了，我剪完它吹干就能够成型，吹干就能够成型。好，继续。我的所有的技术的分享，更多的是结合现场，结合实战啊，以头顶做1点放射。那我们的发片分出来是上窄下宽，那跟着头型去走。为什么我们的头顶选择用1点放射来做呢？那第一个，这样子可以更好的利用我们头型的一个原理；第二个，利用我们整个头发的一个自然垂落点，因为在头顶的部分是有头旋的。第三个呢，在功能性上面来讲，我希望这个头发剪完以后，它能够有一个更好的延伸感和扩张性。所以我们在头顶的部分采用1点放射，那你的头位不要往前低啊，让客人的这个头位啊回正放平。下面的头发，第2区的头发只是用来作为一个参考，先剪成一个方形切口面，然后再把上面这个角稍微给它磨圆一下啊，就这一点点头发。为什么你剪出来这个头发后部有很强的一个硬线？就是因为你没有把我刚刚所说的这个细节去给它控制好。这位同学问，这是三角形堆积吗？不是，这怎么是三角形堆积呢？我的人的站位在跟随头型移动啊。那我在这样子剪完以后，后发区它也是属于一个轻堆积的方式，但是它会出现一个很圆润、很饱满的效果，在整个后发区。为什么呢？因为我后发区每一层都有放长它的长度，那这样子内部空间感就会比较舒服。好嘞 ，OK， 那这样子呢，我们整个后发区的层次啊，这种细腻度我们就已经建立出来了，就是 O 不 OK 嘛，各位？那如果很多人说打好，好，OK， 那我们接下来继续我们的侧发区了哦，继续我们的侧发区了。你们想不想看这个头发的烫发啊？因为我现在的裁剪都是结合烫发。侧发区呢，我们分2层，因为我们在最开始动剪刀之前，我们就讲过，它的发量是属于什么呢？比较前后的量感，它是比较什么呢？前面少，后面比较多。所以我们前区该如何来修剪这个头发了啊？各位能不能想象到前区该如何来修剪？今天这个头发我们剪完的形状是前短后长的效果，前短后长的效果。好，那么接下来看一看啊，前区我们该如何来做修剪？好，看好了啊。首先呢，我们和后发区的这个形状先做连接，把所有的头发梳起来挂到耳朵后面。
那么首先我要得到的就是外轮廓线的一个什么呢？形状的问题。好，所有的头发自然梳理下来，你外轮廓线的形状已经建立好了。先干一刀啊！来找到你后部外线的这个长度，然后呢，我们顺着这个长度切一个外轮廓线。你后部底线不是有长度吗？来，顺着这个底线的长度往下切。那我们去切的时候是切一个微微往上扬的角度，看一下，而不是切一个往下的角度。我今天不需要前面掉得很长，我要的不是一个三角形的形状，而是一个圆弧形的形状。所以你顺着这个外轮廓线切一个往上扬的角度，各位能理解吗？这样切完了以后，你看它的这个形体出来了。然后我要做的事情是把这个所有的头发放到前面来，那鬓角的位置是不是就会很长？这是100%的。然后呢，再把前面的头发分出来，将头发自然梳理下来。看好啊，梳子放到我们这个退化点的位置，来，梳子放到退化点的位置，带一点 C 型梳理。看好啊，梳子放到退化点的位置，带一点 C 型梳理，然后把前面的这个角给它去掉，看到你后面的长度，然后把这个角去掉。这个角度要向后拉吗？不要往后拉，原位定到这个位置就可以了啊，不要刻意往后靠。那这个剪的切口面是带点斜的还是平的？平的啊，你带这样子 C 型梳理剪完以后，它就能把里面的这个角去掉。那么剪完以后放下来，来看一下它的这个外线的形状，它是这样的一个形状。它是这样的一个形状，对，它就能够和后发区的这个形状连接起来。因为今天我要的这个形状不是这样子掉下去，前面有一点点偏短，这样子过渡过来啊，它是这样的一个形状。所以我们在这一步是非常重要的。来，带一点 C 型梳理，把里面的这个内角去掉。划 C 的目的呢，就是要把我们鬓角这个位置怎么样，给它去掉，是不是啊？这一招学会了没有啊？学会了没有？因为我这样子只是确定了这个头发的外轮廓线的形状，所以首先剪头发是什么？第一个是左右的问题，左右是这个头发的形状，它是圆的还是方的，还是方中带圆的，还是三角的形状啊？那上下是什么？上下是这个技术的问题，上下是内部空间层次的问题。所以第一件事情先确定形状和长度，第二件事情我需要在这个地方拿走一定的重量，如果这样子放下来，这个地方不就太重太厚了吗？所以斜向后分线，来，斜向后，这个斜的角度大概在15度左右，手位与分线保持平行，以外线的长度来作为参考，我需要把上面的这个重量去给它拿走，以外线的长度来作为参考，手位与分线保持平行，角度拿到分缝线的高度，我们也可以去理解是拉到水平的角度。这样剪完以后，外线的长度不会动，但是这个地方的重量它会变得怎么样呢？很轻柔。你看一下，就这一剪刀下去，就只有这一剪刀下去，外线的长度没有变化，但是这个地方的重量它变轻了，这种柔和度它才能过渡过来。所以细节啊，继续斜向后分线，来。相同的方式，我们把这个区域所有的头发全部往第一个发片的位置靠。如果你在这个地方顺着头型往后走，就会导致你在侧部耳朵这个位置的时候，外轮廓线的形状被你剪缺掉，100%的啊。所以我们把所有的头发定到前面这个位置，因为我要得到的是前短后长的效果，所以全部往第一个发片的位置来靠，拉到分缝线的角度，看到你的引导线。在你引导线不是很清晰的情况下，你的发片可以再分薄一点，再来一遍，角度拉到分缝线的高度，看到你的引导线。好，继续第3片，所有的发片往前带，在没有看到引导线之前，麻烦你不要下剪刀，好不好，各位？那这样剪完以后，它依然是一个轻堆积的效果，不是一个完全去除的一个层次哦。继续往前带，拉到第一个发片的位置。为什么要拉到第一个发片的位置？放长后面的长度啊，对，我希望保留耳上这个位置的长度。你跟随头型去走，那这个地方一定会剪缺。所以先带到前面来。学到了。对，所以剪头发是什么呢？就是你要懂得去用这些技术。我觉得这个地方是方还是圆还是三角，我觉得不重要了。
你要知道的就是这个头发我这样子拉，剪完以后它所呈现的效果是什么？我这一刀下去，它出来以后，这个头发的落点是什么？这个是你要去考虑的问题。我觉得是方是圆是三角重要吗？不重要，重要的是你能够对这种技术能够有一个准确的控制和把控。这样剪完以后，我要保留的是这个外线不被剪缺，而把前面的这个地方的重量去给它拿走。好，来看一下，我要的是这样的一个效果。但是出现的问题是什么呢？就是我所有的头发全部往前靠，会不会导致这个地方的重量会比较重呢？它是一定会的。我往前带的目的是保留这个外线的长度不被剪短。然后接下来我们再反过来，高角度把我们耳上这个位置的重量给它去掉，高角度的去提拉，所有的头发梳起来。来，这一招很重要啊。这个地方的重量一定要去掉。那这样子高角度外线的长度剪不剪得到呢？它是剪不到的。所以在这个位置一定要去干这样的一个动作，就是每一刀下去我是什么样的效果，我都要清清楚楚。不然上面会有一个很大的一个角。是的。但是外线我就不管了，外线我要保留它的这种柔和和长度。对。那为什么要往上拉呢？往上拉才能保留外线的长度啊。你角度拉低怎么能保留外线的长度呢？好。OK， 那这样子呢，我得到的效果，它才是我最后要的一个效果。我们来看一下，当我的头发挂到耳朵后面，我前面这个地方的形状，它是属于柔和的，然后我们可以去做半挂耳朵，而后发区、枕骨区这个地方达到一个更好的收紧感，而前区的鬓角就能够得到一个非常柔和的效果。是的，是的，是商业发型。我们这个头发等一下剪完还要进行烫发啊。你也可以全部去挂到耳朵后面。老师剪前面第一片长度设置多长？前面第一片长度哪有什么第一片长度啊？我先把这个形状跟随后面的形状先过渡过来，已经剪了一个外线，对，然后再拉起来，拉起来这个外线，这个就是你最终的引导线啊。你拉起来这里就是外线的长度，拉起来把上面这个角给它去掉啊。侧面一定要做这样的一个动作啊，所以你可以全部去做挂耳朵，也可以半挂耳朵。我们去烫的时候，让这个发尾有一点这种往前勾勾的感觉，烫出来啊，它就会很勾勾的感觉，勾勾的感觉，一定要勾勾。对，OK， 接下来我们继续另外一侧。那另外一侧我的速度就可以快一点啊。来把这个咖啡拿给我们的小姐姐了呢，扒一口，要不然她要睡觉了，对不对？没，这小姐姐精气神好得很。因为我们讲这种专业知识，我怕你听不懂，然后听着有点容易打瞌睡啊。这个是她的吗？机位调一下，来，小姐姐来，机位调整一下。你要长得不好看，我不给你拿的。一切起源于你长得真的，这么多的模特从来没有让我们高老师如此的这么就是主动过啊。这是我们学校的校长，知道吧？所以你能够让校长给你递咖啡，你知道是一个什么样的待遇吗？来，高老师，咱俩今天都是幸福的。你看我在这里来加班，有校长来陪着我们直播，有校长在这里给我们打配合，做副播，你说一个是什么样的档次？没办法，一切都是叫什么？冥冥中已经注定了。好 ，OK， 另外一侧相同的方式。有点卡的话，我们退出去重新进一下啊。有点卡，那一定不是我的问题哦。对，这边信号好得很啊。我们为了给大家做直播，我们的网络都是单独的哈。为什么我一直在喷水？因为我剪头发，我说过我要保持头发相同的湿度啊。很多反应是就是什么呢？你看，包括我们的线下课也是一样，很多反应是在剪头发的时候，这个头发都已经干掉了，还在那里剪。那你说湿发剪和干发剪，它出来效果能一样吗？肯定不一样啊。OK， 那我们接下来另外一侧，注意控制好机位啊。好，头往另外一侧微微倾斜，先把所有的头发梳到耳朵后面。然后呢，看到你后部外轮廓线的形状和长度，看得见吗？这样子，来机位控制一下啊。看到你后部外轮廓线的形状和长度，来长度在这个地方，来直接顺着你的这个长度切一个往上的形状，啊，就是一刀的事情。来再检查一下，顺着这个地方切一个往上的形状。OK。那这样子呢，就能够和后发区的形状形成一个很好的过渡啊，很好的过渡。然后你这样子放回来，前面的头发鬓角的位置，它一定是属于比较长的，看一下。但是这个形状并不是我今天要的效果，我不要这样子，这样子整个头发它会太锐了。我要的是前短后长的效果，然后再把这个地方的头发分起来，
看好了啊，梳子放到这个角的地方，带一点点滑塞，不是这样子塞哦，这样子过于太大。来，放到这个位置，梳子略微滑塞，看到你的引导线，手放成水平的角度，刻意的把鬓角这个位置的角给它去掉，这样剪完以后，前面的长度就会被我剪短，它得到的形状就是往上扬的感觉。各位看一下。斜向后分线，把所有的发片拉到第一个发片的位置来，以外线的长度来做引导。来，这是你外线的长度，把上面的这个角这个重量去给它拿走。这样子呢，外线的长度是不会变的，但是这个地方呢，它会变得比较轻柔。好，继续斜向后分线，所有的发片梳到第一个发片的位置来。发片往前靠，拉到分缝线的高度，所有的发片往第一个发片的位置来靠，目的呢是保留外线侧部转角位置的长度。我这样剪完以后，它是一个轻堆积的效果哦，因为我的手位并没有放垂直，我放到垂直这个地方的重量会拿走的过于太多，因为前区的发量本身相对来讲会比较偏少。后区的发量比较偏多，所以我要建立前区和后区的这个重量的平衡。啊，继续拉到第一个发片的位置来。我们韩国老师只是一个阶段性的在这边上个课跟大家免费做个直播让大家免费学习一下。后部能剪到的全部拉到第一个发片的位置来。那这样剪完以后，能保留你外线的长度和重量。但是呢，你侧部转角这个位置，它会有一个什么呢？它会有一个重量线和角，所以我们要刻意的把这个地方的头发往上梳。因为我现在这样剪完以后得到的是一个前短后长的效果，目的是要保留这个位置的长度和重量。好，继续角度梳起来，高角度的提拉，下面头发你梳起来是剪不到的，所以高角度的去把这个地方的角怎么样呢？给它去掉。去角在这个地方是没有引导线的。所以你拉起来，你得知道这个角的位置是在哪一个地方。好，继续全部往上梳，能剪到的就把它剪到，剪不到的就不用管。好，这个位置刻意的往后靠。OK， 那这样子呢，我的侧区就得到了我自己所想要的一个效果。我们来看一下。后发区我需要在这个地方达到一个很好的收紧感，把刚刚这个地方的重量线给它去掉，外线的长度保留，而在前区鬓角的位置既保留这个外线的长度，同样达到一个很好的收紧感。你也可以全部去做挂耳朵。后发区我需要它更好的去服帖和收紧感。刘海的长度和形状能决定出这款发型的一个风格的走向。比如说今天后部同样是这样的一个结构，但是前面我跟它搭配一个齐刘海、空气刘海，那这款发型就非常可爱了。是不是？那如果我搭配一个狗啃的刘海呢？那这款发型它的酷感的味道、个性的味道就多了一些。那如果我搭配一个中分八字刘海，那它是不是柔美、女性、知性的这种味道又强烈一些呢？所以这个其实在中长发上面都是一样的。刘海的变化和长度是非常重要的。好，接下来呢，我们到顶区前顶区。那么前顶区呢，以它前面的长度来作为一个参考；后发区呢，以后区的长度来作为参考，然后以它刘海的长度来作为参考。那这样子2点一线，我们剪一个随头圆剪一个随头圆的层次就可以了。好，从中间开始，因为它本身刘海的长度可能有一点点偏短，我在剪湿发结构的时候，我会比它刘海的长度略微放长一点点，所以这个时候先不要考虑刘海的问题，先考虑后发区的问题。后发区在这个位置它是有引导线的，先把发片梳起来，来往后靠一点点，就能够看到你后面的引导线，然后再跟随头型去做移动。好，继续跟随头型走圆。第一片角度是往后靠，然后先和后区的长度做连接，然后再跟随头型来做移动，然后再找到它本身刘海的一个长度，稍微过渡一下。我在剪湿发的时候，我需要它的长度比它现在这个刘海的长度要长一点点。好，那这样子落下来了，就得到了一个什么样的层次呢？均等层次。你看从这个地方开始，
头是圆的，那这样子剪完后头发的切口面拉起来，它是一个圆弧的切口面，从这个位置开始过渡过来，好吗 ？OK， 继续第二片，梳起来，发片先往后靠，找到你后顶区的长度和引导。你只要第一片建立好了，那上面的头发就会变得非常简单，跟随头型去做修剪。这个什么朴老师还是蒲老师啊？私人定制，重新好不好做？把技术学好了啊，自然到哪里都好做啊。继续所有的头发全部往上梳理，把技术这是我们的根本啊。对，哪里都好做，哪里都不好做，看你怎么做。哪里都有有钱人，哪里都有穷人。他说美颜开低一点，我们这个美颜应该没开美颜啊。开了一点点啊，因为客户的这个妆，然后再加上这个妆面，美颜啊还是要加一点。这个小姐姐其实都不用开美颜，加上健健老师2个人不开美颜不行，直接叫无美颜。关键是我没化妆啊，这个。没事，等一下我叫我们那个安娜老师给你画一下。继续啊，随头型去走，来。这样子呢，我们得到了一个什么样的效果呢？也就是在头顶的地方得到了一个随头圆的切口面。但是这样子，因为我们的发片是往上去做了提拉，很容易导致在这个位置会怎么样呢？它会外线会比较长，是不是？因为角度是往上提的，所以先是前后来建立这个头发的一个随头圆的层次，然后再上下来建立这个头发的一个层次。看好，来从侧部转角的位置开始。来，这个时候跟我们侧区这一层有没有关系呢？是没有任何关系的，只跟我们后部顶区最上面这一层的层次有关系。所以以后部顶区的长度来做引导，上面这里会有一个引导线，对不对？然后以这个引导线随头圆，来，把它下面的这个角给它去掉，这样子就能够把你的外线给它干掉。OK， 再来继续。以侧部转角的长度来做引导，上面有长度，来把下面这个角走圆，那也就是在侧部剪一个圆形的切口，来，也就是我们得到的它是这样的，在侧面。如果你不去磨这个角，拉起来它头发是这样的，所以这个地方它是一个反曲线的切口，就会比较长，所以一定要把这个角去给它磨掉。好，继续随头圆，一片靠一片的方式，随头圆去走就好了啊。所以我们剪头发的思路一定要干嘛呢？非常的清晰。好，最后一片，一片靠一片的方式，随头圆去做修剪，把这个角稍微磨一下，就完事儿了。OK， 这样子我们在侧面就得到了一个非常舒服的形状。我们可以在侧面来看一下，漂亮。这个头发等一下剪完都基本上不用怎么调亮了。在我直播间的家人，就是这种剪发价格特别低的，可能他的这种理念不一定跟得上啊。但是你稍微这个有点品质的客户群体，你看你剪出来的头发，它的形体是什么样的，我觉得是非常重要的。我剪头发更多的是在意的这个头发吹干以后它是怎么样，能不能有更好的还原度，这个形体如何去把它控制好。所以我说了，能不打薄尽量不要去打薄，能通过结构的方式把这个头发的结构剪出来，就不要去打薄。O 不 OK 嘛？来，觉得 OK 的鼓励一下老师好不好？太 OK 了。健健老师，我觉得这个头发在店里面绝对非常的实战。我觉得啊，不仅仅是这一款，我觉得我的每一款发型在店里都很实战。我已经成为你的粉丝了。而且是什么？我干了这么多年现场，对不对？你看我这个去年前年我还自己在做店，然后我天天在店里面做客人，我这些技术在店里面它是能够 OK 的。你这技术已经幸好这个被我们发掘，被名师发掘了是吧？这不然用这个叫什么啊？那个什么藏什么？对，被雪藏了，太浪费了吧？对，太浪费了。你看，就我们湿发都能剪出来，内部的空间层次我通过结构就达到了，然后再稍微通过打薄的方式把这个发尾稍微亮调一下，这个头发就已经很 OK 了，是对吧？还是非常的这个技术还是非常的硬啊，非常的干啊，这个有点刚啊。你今天算是第一次见证是吧？对。好 OK， 那另外一边相同的方式，
你就是干嘛呢？先横向的来这样的一个面，你先所有的头发往上提，外线放长了不重要，然后再纵向的来把它磨圆，前后走圆，上下走圆，这个头发它自然剪出来它就已经很柔和了，是不是？你把它所有的这个头发的角都已经给它磨掉了啊，注意控制机位啊，来随头圆去走。既然是走圆，慢一点点，每一次的切口面不要剪得过于太宽，以它刘海的长度来作为一个参考，但是它刘海的长度有点过于太短了，所以我在剪的时候我有稍微放长一点。如果按照刘海来剪，那这个地方全部要剪掉，看到没有？它已经很短了，所以我要先放长一点啊，只是在这个地方剪的时候来随头圆，我稍微把这个地方过渡一下就好了，还是要先放长一点啊。好，继续。那如果它这个头发没有刘海呢，那我们是不是就顺着后面的这个引导线做连接以后，跟着头型来走就可以了？后区的形状做连接，然后再跟着头型走。我问你一个问题，我替粉丝问一下，你这个头发如果说前面原本是没有刘海的，你今天准备打算是做一个前面刘海是一个什么样子的，还是没有刘海的？就没有刘海，顺着这样的头型去剪，顺着这样剪。那么剪完了以后，它这个头发放下来，这个地方它自然就得到了一个边缘层次，然后再往前拉，把这个边缘层次的形状剪好一点，这样子一返回去的时候，自然得到了一个前短后长的效果。哦，因为头是圆的，你中分也好，偏分也好，对吧？它自然就能够这样的感觉，刘海可以去把它烫起来。对。OK， 今天这一款我们是融合了一个什么呢？爆波的感觉，但是我的裁剪的方式，如果从头看到尾的人就知道，我觉得很屌啊，很炸啊。你看这样子剪完以后，外线它会怎么样？它会长，是因为你的角度往上带了。这个时候我们再反过来，后部顶区、后发区这里有没有引导线？它是有的，以我们后顶区的长度来做引导。顶区这里有没有引导线？它也是有的。刚刚我们已经建立好了，然后随头型去走，一片靠一片的方式。只要建立好第一片引导线了以后，那上面的剪起来就会非常快。下面这个角去给它磨掉。能剪到的全部梳起来，剪不到的就不用去管它。顶区的长度，这是我们刚刚建立好的，在侧面这个位置去把它磨圆。在修剪的时候，你的手位稍微带一点点这种圆弧形啊，那你去剪的时候，这个切口它自然就能够过渡过来。看一下，当我这样梳理下来的时候，是不是就得到了一个前短后长的效果？是的，哇，下面的头发是往前，上面的头发是往后，它这样子就形成了一个这样的比例。那如果说我们去挂耳朵，我们来看一下，那正面的头发梳起来，它能够得到一个自然的流向。当我们去往前推，来看一下侧面的感觉，那你的这个形体在这个时候，它得到的就是前短后长，前面的流向是往后，这里可以半挂耳朵。后部区达到一个收紧的效果，这就是我们侧面要得到的一个形体。那我们从正面来观察，你可以中分啊，你可以偏分，看你怎么分，这个头发都是可以的。它是不是一个很柔美的一款短发？是不是一个很柔美的短发？那如果你在沙龙工作当中，可不可以在前面搭配一点这种刘海呢？那如果剪一点刘海在里面，它是不是又可爱的味道又多一些了？你看我通过这样的方式剪完以后，你们可不可以在前面吹干以后搭配一点点空气刘海，可不可以？对。那搭配一个这样的刘海，它的风格是不是又变了？是的。它又变了。所以刘海可以千变万化啊。那如果是我想要去跟它剪这样的刘海的话，我会在在干发吹干以后，单独的来调整一下它这个刘海的一个量感，因为我要通过整体的结构，先把前后的这个比例先过渡过来，剪好了以后，最后刘海单独的来做修饰啊。这就是我们今天修剪这款头发的整体的一个流程。YYDS。如果你们要看这款短发的烫发，那你们就留在直播间好好的看一看，好吗？因为我会详细的给大家来分解啊。当然，你一定要先把这个头发的结构剪好。如果结构你都没剪好，这个头发你也是烫不出你想要的一个效果。那今天我们采用的是用快速烫的方式，膏状的药水。我们在头顶的地方啊，先卷一个杠子，在头顶的地方我们先分一个区域出来，头围稍微低一点啊。
这种头发我们在后发区不需要有太多的卷度，我们的卷度呢只需要呈现在整个头发的脸部的周围，有更多的一个幅度。因为客人的头型，你从正面去观察的时候，它这两个转角的位置是比较偏宽的，所以在这个两侧你需要去达到一个更好的一个收紧感。所以在前区我们只需要2个杠子啊就够了。我们先分一个三角的发片出来，在头顶的位置，我们只需要控制这个头发卷度在2圈以内就可以了。我今天用到的是高端的药水，那大家在店里面去做烫发的时候，我的建议也是啊。好，各位看一下，在这个地方呢，我控制它的卷度在2圈的位置，来，这是1圈，1圈半，来2圈。然后呢，我的发根的地方我是没有去刷药水的，控制在2圈以内。我希望表面的这个地方有一点 S 的味道。好，这是第1个杠子。好，接下来我们继续第2个杠子。第2个杠子在这个地方，我们依然是再分一个三角的发片出来。我说过啊，这个头发呢，你一定是要融合你的裁剪，你要知道你的这个结构是怎么样去修剪的，而且要充分的去了解它的头型是怎么样的。来，角度不要拉得过于太高，我们拉到这个分线啊，拉到它发际线的这个高度就可以了，不要往后带，角度不要太低，也不要太高。你在卷的时候可以让你的客人的头位往前低一点点。好，控制在2圈的位置就是刚刚好的。那么这样子呢，在整个头顶前区呢，我们就选择了2个杠子，在这2个杠子上面，我们都是分了2个三角的发片来进行分区。那接下来到了我们侧部转角的位置。而在这个位置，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客人的这个头型，从正面来观察，这2个面它都是属于侧部转角的位置，所以呢，我们在这个地方，我们去卷杠子的时候，我们要达到的是一个收紧的效果。那同样，我们跟随我们刚刚的这个头发的一个层次来进行分区。好，那么这个杠子呢，我们往这个角的位置去带，角度压低，选择比刚刚小1号的杠子。因为你在反卷的时候，这个地方啊，它的卷度会放大，而且在这个位置，我们只需要控制到1圈半就可以了。看一下我的排杠的方式，在侧部转角位置去达到一个收紧的排杠。我们卷完以后加热5分钟，停留个3分钟，然后再选择加热5分钟，那这个头发就可以了。那么另外一侧呢，我们选择用相同的方式。好，那我们可以来看一下啊。那么顶区第1个是饱满高角度，这2个发片分的是2个三角的发片，而这2个位置呢是往斜的面去带，然后卷2个收紧的效果。那么接下来到我们的鬓角的位置，这个位置呢，我们依然是要去探出一个幅度出来。我希望烫完以后，整个头发的流向它是往前有一点这种勾勾的感觉，所以在这个位置我们要去烫一个收紧向前的效果。来，角度压低啊。要控制到1圈半的位置来。你杠子太大了，卷不到1圈半这个出来，它就没有这个往前的这个流向，收紧感它就不够强。这2边的一个收紧的效果我就卷完了。好，这里依然我们只需要控制在1圈半。我说了，越到后发区，你的卷度要越来越大，后发区的卷度不能太多。太多了，整个后发区它会很乱，所以越到后面只需要一个头发的流向就够了。所以在这个位置，我选择的杠子会再大1号，所以杠子要再大一些。如果这个位置的杠子你选择过于太小了，烫出来后发区在这个地方它的卷度就会过于太多，它会很乱。所以在后发区我只需要它有一个饱满的幅度，一个 C 型出来就够了。刷药水的时候，只要刷1圈半的位置就可以了，不要有太多的卷这个位置。那我们的角度呢，是在随头型逐渐的降低，这个地方只需要一个幅度就够了。能理解啊，各位？这个杠子只是选择作为一个过渡的方式来进行排杠的，所以在这个位置只需要有1圈就好了。这2个杠子的大小是一样的，这个杠子比较偏大一点，后续不要有太多的卷度啊！我一再重复好吗？在这个位置我要去收窄它的头围啊，收窄头围。
在这个位置是整个头发的侧部转角的位置，所以在侧部转角位置的时候呢，我们要去看一个收紧的效果，角度尽可能的去压低。刷钥匙的时候只控制在多少1圈半就好了。越到后发区卷度要越来越少，后发区不要有太多的卷，我只需要一个收紧往后的一个流向就够了。所以这里依然是控制在1圈半的一个卷度就没有问题。OK， 那这样子你看我们整个后发区的排干就已经完成了啊。那这样子呢，我们在整个这些区域的地方，像这款头发我们是不需要在其他的地方再做烫发的处理的。现在给大家来回顾一下这个头发的一个排干。那么头顶这里2个杠子，我们首先呢从头顶开始把侧重线分出来。第一个杠子和第2个杠子都选择用3角的分发片的方式，高角度去提拉啊。这2个杠子选择在2圈的这个位置啊，我希望在这个位置卷一点点啊。那么这2个位置呢是在它整个侧部转角的位置，所以我希望这个地方收紧，所以我们角度是斜向前去提拉，跟随你的这个切口去提拉发片。那么卷的是一个收紧向后的效果，目的是要收紧2侧转角的位置。那么在2个鬓角的位置呢，同样我需要去达到一个更好的收紧感，那我们卷的是一个收紧向前。烫完以后，我希望这个地方达到收紧的效果，同样流向它是往前的，有一个往前勾的这种感觉啊。然后在后发区，我们看一下后区这里呢，我一共采用了3个杠子啊，3个杠子。那第一个杠子呢，我选择会比较大号一些啊，这里选择在1圈半、1圈半，然后1圈啊，这2个位置后区的卷度不能够过于太多。当你后区烫得很卷的时候，这个头发的形它是乱的，它会很乱。所以后面呢，只要有一个幅度 C 型的幅度就可以了啊。然后呢，再到侧部转角，那也就是从后发区来看，跟我们剪头发的原理是一样的。在这2个转角的位置要收窄这个面的宽度，所以我们选择用收紧向后的方式，而不是饱满的效果。要不然你在这2个位置烫完以后，它会这个面的宽度会比较偏宽啊，大家能理解吗？好，那么接下来我们来对它进行一个加热啊。那我们加热呢，只需要加2遍就可以了。那么第一遍加5分钟，第2遍再加个2、3分钟就可以了